房贷松动扩面，多地银行放款线提速。央行最新表态透露四季度房贷政策新动向，继广州地区部分银行房贷利率线下调后，财联社记者今日从多地银行以及房产中介处了解到，上海、广州地区部分银行房贷额度出现放松迹象，房贷放款周期有所缩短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央行相关负责人今日最新表态指出，此前少数城市房价上涨过快，个人住房贷款投放受到一些约束，房价上涨速度得到抑制。业内人士对财联社记者分析，随着房地产市场周期调整，房贷吃紧的压力将在四季度有所缓和，坚持平稳有序的要求，房贷投向和运作也会趋于正常。邹兰还提及，部分金融机构对于30+试点房企三限四档融资管理规则也存在一些误解，对要求红档企业有息负债余额不得新增，误解为银行不得新发放开发贷款，企业销售回款偿还贷款后，原本应该支持的合理新开工项目得不到贷款，也一定程度上造成一些房企资金链紧绷。